也有人在网咖送了性命，这一次是发生在彰化的云林，有一名郑姓男子因为沉迷网络游戏，从18号晚上开始就在网咖里面待了3天3夜，期间他没有什么起身，还一个人喝光了3瓶高粱酒，后来因为体力不支就趴在电脑前面，网咖的店员还以为他累了在睡觉，也不去吵他，一直到昨天才发现他已经气绝身亡。男子仰躺在电脑桌前，足足一天都没起身，姿势也没有变换。网咖店员直觉有异，上前查看才吓了一跳。男子已经手脚僵硬，根本没了气息。他已经在那边3天3夜哈，并且有饮酒的习惯。那如果说他休息，那他累的话就在那边休息哈，都没有出去外面走一走啦，或是说起来动一动的那个迹象啊哈。救护车到场之后，救护人员先 CPR， 不过男子到院前已经死亡。而夸张的是，网咖里都出人命了，警方到场还围起了封锁线，而坐在对面的两位玩家还是不为所动。你俩嘛拢无感觉，伊对面迄有人已经看到无？嘿啊！啊，我去搁底下拍了，我底下咧现场咧封锁的时候，搁底下拍。男子的座位电脑还开着，包包就放在桌下，下方还有3瓶高粱酒空罐。原来这名郑姓男子长久沉迷于网络对战游戏，这个月18号，他就在网咖待了3天3夜，期间除了续台、上厕所，其余的时间几乎没有起身。20号，店员发现郑姓男子趴在桌上，以为他在睡觉。21号才发现郑姓男子早已经气绝身亡。因为他本身有酗酒，就是。他本身当下的时候，我们去看的时候，他有3个高粱的空酒瓶都喝光了，都喝光了，在这边应该在边喝的，因为我没有看到，是因为他藏在桌子下面。玩网络游戏居然玩到送命，医师推测可能是长久坐着严重影响到新陈代谢，导致心肌梗塞，呼吁玩家还是要适可而止，避免长久沉迷于电玩，对身心都会造成严重的伤害。记者林建生彰化报道。